这是一台徕卡差点就要发售的相机，也是我见过最离谱的相机。当时的我们是位于德国徕卡总部的档案馆里，而距离这里开车10分钟就能到达的韦茨拉尔小镇，曾诞生了世界上第一张用徕卡拍摄的照片。可能现在看起来会有点平平无奇，但对于100多年前的摄影师来说，在徕卡相机面世前，要拍摄这样一张照片，需要巨大沉重的箱式相机、脚架还有玻璃杆板。但1914年，工程师奥斯卡·巴莱克发明了第一台徕卡的原型机，使摄影以不被察觉的方式融入街头，这彻底地改变了现代摄影，也改变了人们看待社会和世界的方式。于是在今后的100多年中，我们得到了这些。在今天，运动相机依然延续着小巧轻便这样的发展方向。于是在这一期的来不来中，我们收到了 Insta360的邀请。那我手里这台 Aspro 2是影视和徕卡深度合作后打造出来的一款运动相机，所以这一期来不来呢，是影视邀请我们使用它去这个徕卡的故乡德国，去拍摄一期 vlog。这期节目我们会分成3趴，在每一趴结束以后，你觉得这个地儿还不错，我想要去打卡的时候，记得用绿色的弹幕给我们打出来来。那如果你觉得打没不太行，可以用红色的弹幕给我们打出来不来。所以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来不来。朋友们，看我们身后的位置就是徕卡的博物馆。你可以看到这个建筑其实就是一个大型的相机的建筑，看到了吗？这边有一个徕卡的标，这边是它的取景器。然后刚刚碰到了我的很多我启蒙路上看的 YouTuber。Hello everybody. More of you should subscribe to this guy. Hit the button. Thank you, Peter. 好冷。典型的德国的天气，非常之典型。一到秋冬就是这种天儿。每天都在下着细雨，然后风特别大。我们还遇到了马来西亚，然后遇到了日本的粉丝，原来也看我们的节目。小鹿 Lawrence. Yeah. はじめまして。はじめまして。I like you are married. Married video. Yeah, thank you. そう感動しました。Thank you. 会很感动，感动。那这个博物馆其实完全开放的，即使不是受邀进去，这些地方你们也可以免费打卡，也是可以进去打卡的。博物馆里边主要是一些老的机型的展示，还有一些可以互动的一些艺术装置，比如说你靠近就会自动打开的这种光圈，哇，那个东西还挺神奇的。发明徕卡相机的人第一台徕卡相机就是在这个本上写写画画的就这么诞生了。1911年，奥斯卡·巴纳克加入了当时以显微镜生意为主的莱斯集团，但对摄影无比热爱的他却患有哮喘。Oscar Barnack himself had a heart and lung disease, and being a photographer himself, it was very hard for him to use those plate cameras on his tours. 所以想带着轻便的摄影器材到处拍摄，就是巴纳克最朴素的动机。所以当时精通电影技术的他，采用了35毫米的电影胶片。那很多摄影上沿用至今的规矩或者说规格也因此诞生。比如说在35前面加上一个只带一次性暗盒的1，就是我们一直沿用到今天的135规格胶片的名字由来。那同样，现在我们一卷胶卷是36张的这个数量，它其实就是用的电影胶卷的规格。然后它正好一拉正好是就这么长了，正好是36张。那所有你看到的这些原型机都有一个3位数的编号。那其中编号为105的相机创下了世界上有史以来最贵相机的天价售价。 And the one that Oscar Barnack used as his private camera was sold here for charity, and it was sold for 14 million euros, which is the most expensive ever sold camera. 那其实还有一些可能游客进不到的地方，就是这个档案馆。我印象最深刻的是那个。Which was called by lights the Leica gun. Can you show me how to focus that? I mean, when you go with this through the security control at the airport, you will never come back. 如果这个相机真投产而且火了，后面所有的相机都以后都长这样，你能想象给人拍照会是一个什么场景？宝宝，来。我最喜欢那个3个换镜头的，
我想用什么焦段的时候就换上去嘛，对不对？就挺有趣的，我觉得。The lens. Like an iPhone. Yeah, like an iPhone. Yeah. And this lens was developed for aerial photography. So there is no focusing ring. The product was produced. What's that? It's like 100% golden. Not 100% gold plated. Okay. How much is that one? I have no value at the moment. It's from alligator. 保值。这个黄金这2天你想，哇塞，管理员黄金哥哥都不知道这个又涨价了，可不。莱卡总部，你来不来来？哎，你不来？我又不是摄影爱好者。好吧。说半天还是不来。 To infinity then? 这才叫开盲盒。永远都不知道它下一个盒子里会开出啥来。说到开盲盒，就不得不说一下影视 Insta360最新推出的影像大师套装。我确实是第一次在运动相机的包装里看到这么多专业的配件，但是又非常实用。我们在这一期会一一给大家介绍。打开以后，你可以看到这个就是它的主机身了。然后它的本身这个 A Sport 2里边还带一块电，最高可以拍8K 的运动相机，而且是上翻屏的。然后你也可以自拍，像这样。然后我们现在来开这个，我觉得是整个套餐里边的灵魂，就是这个手柄。那增加这么一个手柄，除了增加了握持感以外，还有一点就非常的适合一些扫街。这个是我收藏一个老的一个花儿的一个啊，这个好看啊，看一下变得漂亮很多。对，怎么说呢？我觉得一个好的设计吧，一个好的工业设计就是让你装上去以后，说实话没有人教我，我完全不用说明书。这个银色的波轮，哎，你听，声音特别的好听，我就在这可以去切换我的曝光，可以切换我的滤镜，然后这块我们就可以 zoom in zoom out，所以这台机在整个使用的时候，它是非常的符合你的直觉的。我觉得是跟理光重量是差不多的，然后揣在兜里非常的轻便。这个套件就比较好玩了。哎，是这样的，它这个放在屏幕上那么一挡一下有什么意义啊？啊，遮光啊，而且你可以完全腰平取景这种感觉。知道为什么我们开启了这个全新的徕卡单色 HC 模式在这个位置吗？看到了吗？这是世界上的第一张徕卡照片，而这个点位就是他当时站的地方，就在这儿了。没有这一张照片，就没有所有现代摄影的开始，应该说是现代快照的开端。然后现在第一张这个徕卡照片诞生的地方，左边是一家美甲店。但是有一说一啊，我本来今天来的时候，我站到这个点的时候，我还没什么感觉。但是当我把这个 A Sport 2的黑白滤镜突然打开的时候，然后看到了取景框里的那个黑白色的这张照片的那个感觉的时候，我才觉得我操，陆老师又要哭了，没有陆老师眼睛都红了。奥斯卡·巴莱克站在这个日后被载入摄影史册的坐标，按下快门，就此开启了现代摄影的篇章。他也许不会想到，从这个原点出发，摄影将在此后走得太远太远。可我们却仍然需要回到那个含蓄克制的年代，在光影与明暗之中，找回不被色彩干扰的纯粹。就如果你非常喜欢黑白的话，我个人对于单色这个滤镜，我真的觉得挺犯规的。配上德国小镇的那个景儿，它很适合天气不好的时候拍。那当然，让韦斯拉尔如此出名的另外一个原因啊，不光是徕卡的诞生地啊，我们知道这个德国的应该是最出名的文学家了，歌德。哎，少年维特的烦恼，看我们身后。少年维特烦恼。其实这是一个真实故事改编，大概就是一个叫维特的男生，喜欢上了一个有夫之夫啊，也不算有夫之夫，就是算订婚了。对，那个女孩叫绿地，然后他们两个也多多少少有一点情愫，但是那个女孩最终还是信守了婚约，到最后，维特就特别的伤心的为情，最后就自杀了。现实中这个故事的前半段就是歌德自己，歌德遇见他的地方就是现在这个广场。我靠，真的吗？对的。当他认识到绿地这辈子都不会跟他在一起以后，他很伤心嘛，他就离开了这里。当他离开了以后，他又听说他另外一个朋友跟他遇到了一样的问题，但是那个朋友就
掏枪自杀了。他真实的朋友直接自杀，所以他把这两段他自己的经历跟朋友的经历糅合在了一起。哇所以塞看我身后了吗？朋友们，这栋房子就是绿地自己现实中住的地方。哇，好漂亮的房子。绿地是个大户人家的感觉，也就是说，不知道有多少次我们课本中学的歌德先生，可能就在这些长椅上偷偷的看着他。哦，看，黄色燕尾服，《少年维特》里边的一个小描述。他们这儿的人真高啊！这个房子太好看了，像海尔的移动城堡。那这台 A Sport 2它其实有了一堆配件给你，比如说像这个 Cinematic Lens， 打开以后这就是它的变形宽银幕的镜片。现在我就得到了一个电影宽银幕的一个画面了。哦，这就是拉丝儿。啊哈，有那味儿了吧，朋友们？这个拉丝是什么意思啊？电影宽银幕就会拉丝儿啊。大家看到现在这个画面，就是我们用电影宽银幕的镜头竖过来拍的，然后做了一个压缩。你经常看到电影会有这种，比如2.35:1的那种画幅，其实它是用，变形宽银幕镜头拍摄的。这个我觉得能单独出一期，因为它的压缩倍率还不一样。就这个小镇反而是我想象中的德国，对吧？因为德国就有很多这种老的建筑。这种天气也很……对，因为法兰克福的话，其实已经在二战以后被炸的，基本上85%的地都是新建的。韦斯拉尔，这座看似默默无名的小镇没有什么游客，歌德在这里度过的时间不到1年，却对他产生了持续一生的影响。而作为135画幅相机的诞生地，小镇的名字曾被铭刻在每一部徕卡 M 胶片相机的肩部。歌德与巴纳克，他们或许不知道，在日后他们会掀起一场思想巨变，一场摄影革命，但在这背后，只源于他们真诚地去面对且感受自己。不知道这样下着雨的韦斯拉尔，你会不会觉得美？有一说一，我和苗老师还觉得青苔小路还挺美的，挺开心的，还是挺开心的。我觉得你如果有1天的时间，可以上午去徕卡的这个小镇，对，去徕卡的博物馆，然后下午来到这个小镇逛一逛。我觉得还是比较适合摄影爱好者来的。当然，朝圣之旅嘛。所以，小镇韦斯拉尔，你来不来？你又不来，说明我陪你完成你的梦想。你不要把自己显得很伟大、很烦人，这样真的。明明那天开心的要死，我冻得要死。你不能因为天气去否定一个地方来不来吗？而且那一天都是我在开车，我可累了。哦，说到开车，德国的不限速高速怎么样？你觉得？我们现在就是在传说中德国不限速的高速。哇，前面我的妈呀！你在不限速的高速上只开127，宝宝，给油啊！我这么开省油。我们为什么开上这个不限速的高速呢？其实是为了我们的下一站，就是海德堡。那海德堡其实是德国非常有名的赏秋圣地，也是歌德非常喜欢的地方。他来过了非常多次，而且在晚年的时候也在海德堡邂逅了另一段恋情啊。他又写出来了。艺术工作者吧，需要一些不断的有这种刺激。你算吗？啊？你算艺术工作者吗？我算，但你需要刺激吗？德国最古老的大学海德堡大学就在这里。这座学校培养了大概快60位诺奖得主。随着大学的不断扩张，其实海德堡就变成了名副其实的大学城。那我们今天来到海德堡，我准备多用这个它的永恒滤镜。我觉得没什么比海德堡这座老城更适合永恒这个滤镜的。好好听啊！哇，朋友们，我们现在待的这个地方就是海德堡特别著名的一个学生监狱，但是今天关门了。今天周日。所谓的学生监狱，他们不是什么做了什么作奸犯科的事儿或者怎么样。我现在读一下啊，学生大概都会因为什么事儿被关进来。第一啊，酗酒闹事儿，这肯定的，这肯定该关。在巷子里追邻居家的猪。叫你不要追我了。叫我不要自爆。
还有决斗。决斗是什么？反正根据这个1810年大学当局的规定啊，像决斗这种就会被判入狱14天。还行。然后呢，围观者如果决斗围观的人要被关3天。在海德堡大学就有一个文化，就是如果你这几年上大学都没进过海德堡这个学生监狱，你太不酷了啊，你太不 real 了。然后呢，包括马克吐温曾经也来过这里，看到整个墙上的涂鸦都笑得合不拢嘴啊。好玩的一点就是他们会把自己被关押的这个监狱起名儿，然后那个涂鸦上面就会起特别高大上的名字。有的人管自己的监狱起名叫皇宫、皇家饭店、别墅等等等等等等，就这种特别高大上的名字。我特别想来，因为这事儿很酷，但是今儿没开。因为一定有在评论区里看过这里面涂鸦的人，请你们帮我们贴在评论区，让大家看一看，好吧？帮我们贴一下，拜托了。我真的很想看，我来一般的。Yeah, it's not opening, so Okay, sorry. yeah, it's okay. But yeah, but this is like the main building, this is the new building, and then like behind the corner is the library. All right. 那个小哥也太好了，我们刚刚之前问他，然后他说今天周日，所有的那个大学都关门了，不光是这个 jail。然后我们都走很远了，我们走很远了，然后他追过来说，他说，哎，你们想去的话，图书馆应该是开的。天哪，德国人不是很冷漠吗？而且他好刻板印象，而且他好温柔啊。对。可以哇，出太阳了！终于啊，这么多天的德国之旅，真的是第一次出太阳，所以我们现在要试一下这个套件里的另一个好玩的东西了，就是黑柔。强光的这种时候就非常适合用黑柔啊，这样就可以高光的地方散射出去，看效果应该还是蛮明显的。还有一点就是它能让女生的肤色显得更好一点。刚刚我说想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微距镜啊，我说点一杯扎啤吧，这样的话那个气泡出来就可以拍一些微距。给我上的这个，好在我点了。最近对焦距离是10厘米。啊，拍到了，3、2、1，走！这2个小老鼠，你知道代表什么吗？求子。哎，可摸了。摸吧，盘吧。女儿、儿子，女儿、儿子，双剑合璧。那个桥还是挺有意思的。Ich bin Schnappi, das kleine Krokodil. 苗老师，你看这个了吗？我们面前这只铜猴，知道为什么都是咱们同胞在围着它吗？因为摸那个铜镜，相传摸它可以带来财富。咦，替大家摸了啊，在这儿帮大家都摸了，来财，来，来财，来，疯了我们俩。但我们穿越了那个桥。到了这个海德堡的另一边，那边就是山了。那个地方就叫哲学小径，因为你一到那儿就突然间有无数的，就如果你思如泉涌。所以从现在开始说话，我们都要带着一些哲理、哲学家的这种 philosophy。你知道为什么这个地方叫哲学小径吗？为什么？跟对面的海德堡大学也有关系。因为之前海德堡大学的哲学系是很棒的，然后我们知道的像。比如说黑格尔、歌德啊，他们都在哲学小径有过思考。哇，不知道为什么走在这个哲学小径，就很想升华。真的很美啊，同志们。哦，这是什么意思？写了一个他妈。这个哎，这什么意思啊？这叫去他妈的。这就是哲学。不管前方的路是什么样的，去。你知道这条路上，这条哲学小径上，他们打招呼的方式都是问什么吗？今儿吃了吗？那是老北京，这边的话都是问今天你哲学了吗？对，这个对，这个对，好，看看，是不是还不错？可以，对吧？可以，这个比较好。可以。找你。呵，就。缘分就是这样，有的时候朋友，他可能要跟我们回中国了，而他被永远的留在了这里，这就是哲学。你知道吗？这个凳子太高了，我的腿挨不到地上。刚刚你拍我的时候让我上来，我屁股抬了一下。但努力够到的幸福，它并不脚踏实地。
所以有时候跟你不匹配的椅子就不要坐，你强行坐上去你还是不舒服的。所以有的时候不要强融任何的圈子，因为你会发现你会很难受。这条路有毒！妈呀，这个哲学小径抖得我想死。好累。缺氧了。我觉得哲学家应该体力都挺好的。而且这个路很难走。这个地儿，我真的觉得我超庆幸拿的是360。哇！而且出太阳了，宝宝，爬到最高点，我们一会儿就可以看到整个海德堡的全貌。然后赫尔德林写的那个《海德堡颂歌》，就是在走完这条路，然后上了那个最高点以后写的。真的。但是朋友们，有的时候一切痛苦呢，一切的这些你不想做的事儿，会把你托举到一个可能本来你并不想在的位置，然后在那样的位置，你会看到完全不一样的风景。看，这里是整个海德堡。突然间出光了，太好看了！海德堡那边好美好美。这个季节的天气真的是挺差的，但是我们一共去了4、5天吧，都是大阴天，包括在法兰克福那一天也是阴的，我的妈呀！每天下雨。我们刚到那的时候都也是阴天，我说怎么这么丑啊？但是当我们到了桥那儿去之后，就开始出太阳。加上我们爬到山对面的时候，也是那个光洒在了那个桥上，哇，好美呀，朋友们！所以在别人的眼睛里，我们也是风景的一部分。哲学小径。我们在拍风景，我们也是风景。差不多行了。然后不知道海德堡这个地方你们喜不喜欢？所以海德堡，你来不来？哎呦，你可终于来一个地儿，可是你完全看天气啊，看来。不是，这个地方是真的很值得一来。据说歌德在人间留下的最后一句话是那句寓意深刻的 Melicht。我不知道我读的对不对啊，大概就是德语中多些光明吧的意思。那是他生命中最后一次回声，是对光再一次照进生命的渴望。从100多年前奥斯卡·巴纳克为了轻便而发明的徕卡原型机，到今天为了极致的轻便和创作自由诞生的像 Ace Pro 2和他的影像大师套餐这样的设备。手中的相机并非是冰冷的机器，它的每一次进化从来都是沿着人类自身的感受和需求的道路不断的突破边际，最终成为了视觉和行动力的延伸，陪伴我们从原点通往每一条自我的小径，直至我们成为更加自由也更加完整的探索者，直至我们抵达每一个独属于自己的决定性瞬间。有一说一，大家看这个戒指啊，我是有戒指的，你要是没有戒指，你要是把我们的不是钻戒对戒弄丢了，已经弄丢1个月了啊！所以也就是说，在外人看起来，我是一个有夫之妇。讨厌，姐夫。